综艺登场 ，KPL 一周年与粉丝们搞娱乐赛，我发现了粉丝娱乐赛综艺就是通过虐粉丝来达到自己内心的喜悦，等到粉丝合影环节，然后出其不意。出其不备，然后一网打尽。自认成十。我天！手段好。看见没？C。娱乐赛综艺拿出来敬，是拿出职业的态度对待这场游戏。不管对手是谁，都要全力以赴。任何糖衣炮弹都不好使。那么我们就看看综艺这人头都是怎么拿的。四级之后抓射手，不用大招就拿了双杀。对面塔下还有两个，在大招飞雷神还想拿人头，结果被小乔击飞，多吃了防御塔的伤害，被小乔收下。哎，完了！哇塞，男神极限了！三分半再次抓射手，一出手就是两个人头，求对面发育路组合对综艺粉丝度的范围还有多大？多少黄金？直接说，你把线断了，我靠，真的是 AKB 了呀，我有对面射手都开始求综艺下手轻点，综艺心想从来没有人头拿得这么爽，你们说什么都不管，得给粉丝足够的尊重，只有拿出100%的实力才证明你们和综艺人不好。中意第三次来发育路，对面越是让中意下手轻点，中意越是起劲，塔下疯狂秀操作，飞雷神来回换位击杀公孙离，然后破镜之刃乘以十。毛哥我错了，破镜之刃帅的天狂必有雨，人狂必有祸，中意还想在塔下秀飞雷神完成破镜之刃，再一次被小乔制裁。七分半对面打野竟然来反野，中义二话不说就上大招，阿古朵跑出圈外以后被钟馗勾中，中义先击杀阿古朵，等到海月从大招里出来再击杀海月，残血之后还想越塔收下小乔，瞧瞧孩子能有多记仇。我只是实话实说啊，小乔他还这么高吗？哎，别！真感谢，忍住了，辅助大招，包！哎，打到1800。白点。11分钟，中路一次飞雷神击杀公孙离，没办法，谁让你是射手？然后再退掉中路二塔。接着中意飞雷神刷暴君，但是海月还想抢一下，这不是抢龙，这是在送人头，中意竟然完成了破镜之刃乘以十二。这个时候对面见状再不说合影，很快就会被中意平推，中意虽然说虐粉丝很好玩，但是粉丝提的要求还是要做的，跑到对面高地与粉丝合影，合完之后粉丝怕中意不讲武德先动手把中意打残。哎，没有人打我，为什么有人偷袭呀？这话言外之意就是我还没有出手，你们怎么就出手了？到了14分半，来了一波大合影，全局10个人同框合影，最后还是中意不讲武德，感觉差不多了，先出手把对面一网打尽，把对面全杀了，又是5连绝世，又是破镜之刃。我还在这里。五杀，加破镜之刃成十。C， 帅！我操，完美输出乘以93，看到没有？手法，60输出，手法，懂不懂？大家对中意这种虐粉行为怎么看？